汉章《章句上》二之二曰：“惜而不知也，向忧亦忧，向喜亦喜。”曰：“然则舜未喜者与？”曰：“否。”喜者有愧，生于于正子产，子产始孝仁恤之时，孝仁烹之。反命曰：“使舍之。”与焉，少则洋洋焉，悠然而逝。子产曰：“得其所哉，得其所哉。”孝仁出曰：“孰谓子产至？”余既烹而食之，曰：“得其所哉，得其所哉。”故君子可期以其方，南王以非其道，彼以爱兄之道来，故诚信而喜之。